好，我是阿贵，欢迎来到数库3C 团。Edify 真的让我们惊喜连连。电竞一词原本在蓝牙设备上就只是多了 RGB 跟比较好的通话效果 ，Edify 硬是要挑战超高难度的低延迟，不论是耳罩还是真无线，那个夸张的低延迟使用体验，让我们看见了蓝牙设备的无限可能性。这次 Edify 又来挑战电竞蓝牙耳机的下一个可能，那就是真正的音乐体验。到底表现如何呢？就让我们一起来看一下吧。黑银色外包装一贯的电竞风格，正面右上右下的小图案已经把它的特色都泄露了。盒装内容物有 Edify G5BT 蓝牙耳机本体、USB-A to USB-C 充电线一条、3.5mm 耳机线一条，还有说明书。外观上 Edify G5BT 共有黑、灰两种颜色，我们手上的是黑色，整体是雾面黑色，搭配伸缩束和耳罩外壳的亮黑色。耳罩顶部外侧有 Edify 代表电竞系列的 Hectic logo。侧边伸缩处呢也有 Hectic 伸缩处，同时也是折叠的位置，折叠后可以省去约40% 的空间，方便携带。过去我们介绍过 Edify 电竞不是战舰风格，不然就是像钢铁人核心那一种造型。这一款 G5BT 在整体外观上搭配了 RGB 的设计，非常有赛博朋克风格。我特别去查了一下它的设计语言，官方的概念是一款随心定义未来潮流的时尚电竞耳机。还是叫它赛博朋克好了。按键位置都设计在了左右耳罩的后方，左侧后方有音量大小声、电源键，还有麦克风开关。麦克风同样位在左侧前方，使用伸缩收纳式的麦克风。右侧是 G 键，而右侧下方还有一个 Type-C 充电孔。耳罩内侧有左跟右的防呆指示。不过这个耳罩跟海绵很有特色。佩戴体验上 ，Edify G5BT 约350公克的重量，这次在耳罩上下足了功夫，使用3D 切割并有一定厚度的零压力空间记忆海绵，这让耳朵在耳罩里面的空间增加了足够的空间，可以减少闷热的不适感。再加上悬浮微动的耳罩，有点像那种汽车悬吊系统的概念，明显提升了走路移动时耳机的稳定性跟舒适感。第一次遇到这样设计的产品，感觉非常的微妙。而大家在意的夹头的感觉，我实际佩戴后还没有调整它的伸缩长度的情况下，就已经没什么夹头感了。不过有佩戴眼镜的人还是会有一点压迫感，这边要提醒一下。调整长度的方式一样，建议先拉到最长，再慢慢借由段落感去调整到你适合的长度。操作使用上，左耳罩上面的音量电源麦克风键应该是没什么太大的问题，这边就不多做介绍啦。主要介绍的是右侧的 G 键，在蓝牙模式下按压一次是音乐与游戏模式的切换，连续按压2次是 RGB 灯的切换，共有3种颜色，还有呼吸灯模式可以切换。长压呢，则是关闭 RGB 灯。连线配对速度上 ，Edify G5BT 开机后2秒内能与配对过的装置完成连线，关机就断开连线，不用等啦。规格上 ，Edify G5BT 使用蓝牙5.2技术 ，PixArt 低延迟游戏晶片，40mm 钛动圈单体，蓝牙编码支援 SBC， 具备3.5mm 音源线，使用有线模式 HiRes 音质认证 ，H Plus 游戏音效专业调音，45毫秒低延迟游戏模式，双麦克风 ENC 通话降噪技术，800毫安时的电量。续航力表现上，关闭 RGB 单次最高40小时，开启 RGB 单次最高17小时。实测开启 RGB 音量50%，单次约14小时55分钟。重头戏来了 ，Edify G5BT 作为电竞游戏耳机，这次要挑战的竟然是音乐的音质听感。40mm 的钛金属动圈单体，在蓝牙模式下，它有非常好的空间感。低频并没有我们对于电竞耳机记忆中那种很浓很重，反倒是中频人声呢被调的比较靠前突出。而蓝牙的游戏模式主要强化呢是低延迟的效果，还有音乐中的空间和声音的方向细节，感觉得出来 H Plus 游戏音效专业调音，专注的呢是脚步声啊。不过这种空间方向性的声音表现，意外的跟音乐也蛮合适的。喜爱品味细节音乐的人应该会喜欢这种感受。接下来呢就是3.5mm 音源线解放了 HiRes 的表现，用 FLAC 的音乐档案，突然可以发现电竞耳机当音乐耳机也是可以的啊。G5BT 虽然是电竞耳机，但是它有音乐灵魂，不仅没有电竞耳机常见的那种特化太多的低频，反而让中频人声跟弦乐器有了很好的发挥，高频细节也有一定水准的表现，整体调音是走一个圆润的声音表现。这个价位带
游戏音乐兼具，很可以啊。看完听感，大家应该会好奇，那作为电竞耳机，没有强化爆破音等低频的声音，那它的强化到底是强化了什么 ？H Plus 游戏音乐专业调音，主要是强化了脚步声、枪声、风声、方向的距离感，可以说是专为射击游戏决斗而生的产品啊。通话实测上，就请看我们的户外通话实测。现在到户外呢，进行这支 Edify G5BT 的通话实测。那各位听到现在是相机的收音，车水马龙是一定的，因为是下班尖峰时间。现在各位听到的就是这一支具有 ENC 通话降噪的 Edify G5BT， 它目前的收音品质。那当然了，电竞选手呢应该很少会在外面这样子使用，但它其实在通勤上也非常的方便。所以来看看它的通话效果如何。以上就是这一次的通话测试啊。Edify G5BT 官方标榜45毫秒的延迟，应该算得上是蓝牙游戏模式的霸主了。根据科学研究，大部分的人呢，当延迟只有60毫秒的时候，几乎不会感受到有延迟，而低到了只有45毫秒，那就更不容易察觉了。实测不论是射击游戏、音乐游戏，都可以确实的驾驭。突然发现了 G5BT 似乎跟 Sony Xperia One Mark IV 很搭啊，低延迟蓝牙游戏模式，又或者是有那个有线的时候可以有的 High Res， 完全配合到了手机的功能。小小总结一下 ，Edify G5BT 提供黑灰两色，建议售价是新台币3190元。赛博朋克的电竞外形 ，Cyber RGB 氛围灯，压力记忆海绵搭配悬浮设计的舒适度，业界最强的蓝牙低延迟游戏模式，游戏音乐一机搞定。Edify 总是能在产品上做出新的尝试，突然开始期待它还能有什么新的挑战了。以上就是 Edify G5BT 的开箱体验，我是阿贵，我们下部影片再见，拜拜。